你有没有发现白露之后空气变得干燥，人容易出现口干上火、大便秘结、皮肤干裂等，所以我们要在饮食上更加注意滋阴润燥。其次，专家告诉我们，秋天饮食上要多喝一些养肝排毒的茶。今天就分享一款非常适合养肝排毒的食疗茶饮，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准备3克干的菊花，准备10克葡萄干，再准备10克绿豆、10克莲子。把食材洗干净之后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按花茶的键煮20分钟。20分钟，这一个养肝排毒的茶就煮好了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我是西妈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感谢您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